疼啊！神之，神之，快救我一救！这东西可不好消化。哎呀！
心思，又劳小侄救命了。老猪吃素，想必里面也不是阿杂。哎，你莫嫌，你莫嫌。好在你把这东西取回来，不算太亏。现在师兄的金甲都攒齐了，该去那水帘洞里坐坐来。你随我来。